就这个啊，浓香森家的鸡肉松条，它这个都是单独包装的啊。然后这一大袋的话是做到了150克，然后乘10包，那这一包就是15克，29.9块，我就不都给你们拿出来了。这种就是比较方便携带，咱平常出去外出旅游玩啊，你吃一袋你就带一袋。哎呦我，它都是这种鸡肉条，鸡肉丝儿。哎呦我，就像那个小薯片似的，姐妹们，像薯条。嘎嘣嘎嘣脆，既咬嚼出肉松味。它这个啊有原味的，都是原味的，很香很好吃，就是把它做成了薯片，做成了薯条，但是你吃的却是鸡胸肉、鸡肉条，还有就是既营养还健康，好吃还不贵。把你吃的薯片、薯条换成这种正在健身减脂的姐妹们，有需要的看到的一样是。